怎么用1块鸡胸肉做出10个小鸡排？快来你男朋友做好笔记，没有男朋友的也要自己动手哦。切好的鸡胸肉加入屏幕上的调料，抓匀，腌制20分钟。油可以多加一点，有一点炸的效果。嘿，我怎么切的都是爱心的形状？煎至表面金黄，带着点焦脆。超简单还便宜的小鸡排，快做给你爱的人吃吧！今天朋友来家里玩，点名了要吃海鲜，一点盐和油可以更好的吐沙。加入葱、姜、料酒，去腥3件套。海鲜的选择，只要你能买到新鲜的都可以。这个捞汁的配方太神仙了，你们一定要做好笔记哦。加入半碗清水，搅拌均匀，在表面撒上青红椒、蒜末，淋上捞汁。先别急着吃，腌制一会儿味道更好。鸡胸肉下锅去腥看熟，手撕成条。柠檬鸡要选无籽的，或者把籽去干净。搅拌均匀就好啦。难的聚一聚就喝一点点。今天喝的是青岛白啤，口感细腻顺滑，还带着幽香，泡沫绵密，酒液朦胧。对了，还有新出的玫瑰红口味，快做给你爱的人吃吧。要是女生爱吃的东西，里面肯定有猪蹄，这可是猪蹄最简单的做法了。所以今天是男朋友一定要吃的黄豆焖猪蹄，没有男朋友的也要自己动手哦。猪蹄一定要焯下水，加入葱、姜、料酒去腥，加入大葱、姜片、干辣椒，还有提前泡好的黄豆，还有1包黄焖酱汁，其他的就不用加了。啤酒可以很好的让猪蹄变得更软烂入味。这么诱人的猪蹄，你不心动吗？快做给你爱的人吃吧！上次的虾片汤有5000多万人看过，我听取了你们的建议，把它做成了真正的虾片，他超喜欢。快来你男朋友做好笔记哦！处理好的虾加入屏幕上调料，抓匀腌制10分钟。案板上撒上面粉，敲打520下，就会变成这样的半透明状。炸到虾片变色，表面变得酥脆。不管是撒点辣椒面，还是沾着番茄酱，都特别好吃。快做给你爱的人吃吧！有一句话叫做巧妇难为无米之炊，我就不一样。快来你的男朋友做好笔记，没有男朋友的也可以叫闺蜜动手哦。用捏碎的豆腐来代替米饭，再来点自己喜欢的蔬菜丁，强烈推荐加点虾仁。用屏幕上的调料简单调味，翻炒均匀就可以出锅啦。这样做出来米饭热量超级低，吃上满满1碗也不会有负罪感。快做给你爱的人吃吧！我的男粉丝和我说，想给女朋友做到对皮肤好的甜品，所以今天就是男朋友一定要学的木瓜银耳盅，没有男朋友的也要自己动手哦。放入提前泡了1晚上的银耳，加入红枣、冰糖，适量的清水，盖上盖子，水烧开蒸20分钟。最后淋上点椰奶，味道香甜，口感嫩滑，快做给你爱的人吃吧！听说有人想吃牛肉，今天是男朋友一定要学的芝麻牛肉盖饭，没有男朋友的也要自己动手哦。其实我的生活总是一团糟，幸好我用吃和你来填补了。蒜末、花椒爆香之后，下入腌制好的牛肉。再来1大勺白芝麻，在夏末的晚上可以扫除你一天疲惫的牛肉盖饭，快做给你爱的人吃吧。